早餐店里面灯疯狂的闪，然后冰箱也打火了，老板让我过来看一下是什么原因。好，行，不要开了。怀疑是零线虚接造成的，我们来先量一下主零线。你这上一级缺零线了，这个你那个组长在哪里哦？2楼。组长在2楼。很明显就是缺零线了，但是客户还在使用电器，这样非常的危险。用非常危险，容易烧东西。来到2楼的总配箱，我们看一下这里缺不缺零线。你看这里没问题。这没问题，就是这故障在地下了，主线的问题。2楼是中进线，然后2楼到1楼之间是一个粗线，所以故障出现在了从2楼到1楼之间的这个零线损坏了。你抬起来，你抬起来，你看这是从2楼下来的不？啊，对，是从2楼下来，你换那个主电缆去了。啊，这个零线带电啊。就这个主电缆的问题，你现在1楼尽量的别用了，因为你这用的3阳电，很容易就把你的东西烧了，把你东西烧毁了。都把它断了。你看这零线都带电，你赶快的断了吧，能断的断了，别烧了东西。你最好别送了，你现在不能送了。你最好赶快的换电缆。电缆的问题。不是整个的是这个。就这个从1楼到2楼的。1楼2楼的干电缆。啊。就是零线烧了。对。那换在厂里边买这俩换。给老板省点钱嘛，然后用16平方的铜线从电梯井里面放下去到1楼，这样也是性价比最高的方法。这个线就不动了，这个线也拉不动。现在那个黑色的电缆也有一个活板了，所以没有问题。一个钩，没问题。啊，行。行。你先看看3百做的就是啥的。我送电了啊。送。那个中哪？我知道。我送一个，你说的那个不重要的是哪个？这个。行了，这灯还闪吗？这灯不闪了。不闪了。行了。